大家好，又到了一年一季吃玉米的季节了，多吃玉米对我们的眼睛有好处。很多家人在煮玉米的时候都是直接放锅里煮，其实那样就错了，煮出来的玉米全都不好吃。接下来就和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正确做法。用这种方法煮出来的玉米吃起来软糯细腻又香甜，越吃越好吃，出锅连吃三个都不过瘾。这种方法非常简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接下来我们把玉米外面的老皮去掉，里面留上两到三层就可以了。我们煮玉米的时候一定要连皮一块煮，这样煮出来的玉米更加的香甜软糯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全部剥好之后把玉米的两头切掉不要，这样煮出来的玉米更加的入味好吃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把剥好的玉米放在一个大点的盆中，往里面放入自来水，再往里面放入一勺食用盐，盐有更好的消毒杀菌去虫卵的效果。放在这里浸泡两分钟，时间到了我们把玉米给它清洗干净。再用清水冲洗两遍，接下来锅中加入清水，把玉米放进来，往里面放入一把冰糖或者是白砂糖都可以，再放入一勺食用盐进来，中和一下它的味道。接下来最关键的一步来了，大家要记得一定要放入一些食用碱，加入食用碱，这样煮出来的玉米更加的细腻香甜。大家可以试一下哟，试了之后你就知道煮出来的玉米有多好吃了。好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为什么我们在外面买的玉米好吃？就是因为它里面放了这两样东西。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，煮上20分钟，再焖上5分钟，静等美食出锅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哇，满厨房都是玉米的香味儿。看一下，非常的漂亮，实在是太香了。我们现在把它捞出来，装入盘中。把外面的皮剥掉，大家看一下，颜色非常的漂亮，金黄诱人。我先尝一下，玉米香甜软糯细腻，比买的都好吃多了。学会这个煮玉米的方法，再也不用去外面买了，自己煮的干净卫生，不添加任何防腐剂。用这种方法，无论是煮白玉米或者是黄玉米都非常的好吃，出锅一口气连吃三个都不过瘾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煮玉米的小技巧就到这里了，方法简单实用。喜欢我的视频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点赞、转发、留言哦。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，我每天为大家分享一个不一样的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哦。